去给车换个那空调滤芯，非常难看了视频说非常难，我们买了几个工具。前几天买了一套工具，结果发现要拆那个是用梅花的，不是套筒的。一个66角的系列扳手，一个 T25的梅花扳手。现在我们就要把它空调滤拆开，在这下面比较难弄。那么我们先要去找个灯亮一亮啊。这个要拆，下面要拆，然后好像上面要拆，手套箱里东西要拆，手套箱也是要拆东西，然后两边都要拆。这个也是要拆掉。现在我们可以把这个拆了，应该对，一手拿这个，一手拆不大好拆。这个灯得从这里拆下来，然后它其实是装在这里的。刚刚我是把这里拆下来，这个灯其实是这里的，我们还是装回去。这里直接装回去就行了，好吧？这里还有个接口，这里还有个接口要拆掉然后我们就看到了，这里面是一个这里是个通风管，吹那个冷空调到下面的，这是个吹冷空调的下去，然后这里面是个空调滤。我已经把能拆的都拆了，他妈的！然后这个空调滤这一块还是抽不来，这什么问题呢？再想一想，这里面，这个结构还是看不懂，用管子挡住了。就这玩意拆了半天，其实它这里还有个螺丝，就是这个螺丝。这个螺丝其实合上合不上，但它上了上面。拆的时候难拆的要命。然后在这里一根管子，这根管子视频上都没说。一根管子，这根管子这个接口是拆不掉的。然后上面还有两根线通在上面。哇，这个是几乎可以说是脑瘫设计了，受不了。可以看到这个，我就把空滤给抽出来，但还是特别难抽。可以看到，但不代表能抽。看到我已经抽出来了，哎呦，但是这个特别难抽也特别脏，那么多时间没弄，它肯定脏的不行。原厂是单手的，蛮代工的，后面写到，看看界面，其实加州的空气还好加州空气还好，不是特别脏，不是特别脏，就是一般的了，空滤，中国制造。现在我们打工过程要把它装回去，这装回去是个非常浩大的工程。然后大家不要忘记螺丝拧上，那根线要卡紧，然后我还得手摸一下，确认一下那个线进去了，它是在边上卡紧了，是卡紧了。
上去怎么又拆了呢？又太滑稽了。原来是里面的灯的线没接，搞笑。对，是这个。好，然后还有危险，这个很脆弱，这个灯非常脆弱。然后，哎呀，往后退，把这个箱子给。上来3个，下面3个，下面2个。我们装这块最难装的吧？这个人趴在下面像个虫一样，非常难受。这主要是这一头要进去，这一头要进去，这一头进去，然后再这头进去。我们先把这头弄进去吧。这里也是个插座，得把它线插好。美国活的就这样，只能自己动手。不过他也要预约，你换空运都没半天搞不定，花自己时间了，大约1个多小时，累是累得要命，也是有点累。哎呀，好了，终于好了。告一段落。好耶，终于收了。